欢迎两位啊！这小片里面跟讲故事的还卖了个关子，这次这个决定我一定不会让步。啥决定啊？就是我老婆准备在重庆再买一套房子吧。她要买房，你不让买是吧？这个是有一定原因。本来我在县城就有一套房子嘛，月供一直供着。我们后来有个小孩，他准备上班了嘛，压力挺大的，我就跑到煤矿上班。在煤矿上班过后，我也把他带上去了嘛。就这样，感觉反正后来感觉压力大了嘛，孩子要用钱了嘛。他说我也到重庆上班去。我一个人在上面上班，后来半年左右，我就发生了一次工伤。在工伤期间，我就考虑啊，这个煤矿上班灰尘也大，危险程度也是很高的嘛，高危行业嘛，我就把煤矿的工作辞了嘛。辞了，我也跑到重庆来跟他一起上班嘛。然后工伤过后呢，有一笔补偿费，补偿费下来过后，我老婆又把这个钱拿来买房子，因为我们是再婚嘛。你不结婚10年了吗？对对对，我们再婚10年嘛，就是42岁啊，32岁。对对对。啊，这怎么认识的呢？两家老人。撮合认识的。两家老人撮合的。那你谈恋爱没谈啊？谈了1年。结婚的时候是谁主动提出来的，还是大家觉得不错？他提出来的呀。结婚的时候买房子了吗？结婚的时候就买了一套县城那套房子嘛。就是结婚的时候在县城买一套房子。对对对。谁出的钱买的呀？一起买的房。等于夫妻双方的第一套房是在婚前2个人共同在县城买的，而且还有贷款，是吧？对对对。有了孩子之后，夫妻2人为了解决家庭的困难，丈夫就带着妻子到矿山去打工了。对。后来为了减轻家里的压力，妻子等于是到了重庆工作了。再之后，丈夫受了工伤，考虑到更长远的事儿，丈夫也来到了重庆，同时带来了一笔工伤补偿款。在这个时候，妻子第2次提出要求，要在重庆买一套房，重庆上班嘛，大家都在重庆上班，小孩也在重庆，就决定在重庆买个房子嘛。就买房子，正好手里有钱，是这意思吧？对。买了吗？他买了，因为我珍惜这段感情嘛，珍惜这样婚姻家庭嘛，我离过1次婚了嘛，我又来的不易，我也今天我就拗不过他，我就让他买了嘛。买了。现在就是说买了个房子，离我们上班的地方又太远了，也不方便。现在就说我们商量就把那个房子卖了，我现在就说想把这个钱留一部分来当做我们预防家里突发情况的那个钱，拿一部分钱就说创个业做个小生意，或者把第一套房子那个房贷还了。这样家里生活不是轻松一点吗？现在听明白了，等于在重庆第2次牵扯到一个住房改善的问题。妻子的想法是在单位附近置换一套房，没错吧？对对对。丈夫的想法是说不能置换，咱那个钱应该有3个用处。第一个用处是把老家县城房子的贷款还了，对吧？对对对。第2个用处，他想给家里存一笔保障基金，是吧？对对对。谁要有个灾难的，他就用这个钱去支应，对吧？对对。第3个投资方向就是要做个小买卖。他平时也不怎么出门，也不怎么在那个跟外面的人交际，不适合做生意。做生意你不去试一下，怎么知道行不行呢？是不是？这一段我们基本。用我们北方话说，这估计基本我们都听明白了啊。卖了房子，钱往哪儿投？这是第一个冲突。这房子卖了吗？现在卖了。房子都卖了。钱呢？还没到手。现在还没到手，就是在商量买房子。我是要买房子，但是他就听明白了，听明白了，听明白。这就房子已经卖了，钱快到手了，这钱怎么花？夫妻2个人闹矛盾了。好，咱把这矛盾挂在这儿啊。除了这套房子的矛盾，你们之间平常的感情怎么样啊？平常就是他性格比较内向也不怎么关心人我怎么不关心人呢？你好比你去年上班时候受伤了，去看病不是我背你去的。你说你背我，你怎么不说我那个受伤的时候，本来那个只可以挨1针的，你偏要让我挨2针？那我还不是。本来想节约一点钱嘛，挨1针跟他挨2针有什么区别？就好比被那个蜜蜂蛰一下嘛，打1针不是就那感觉嘛？等于相当于打2针便宜，打1针贵，是吧？对，都效果都是一样的。妻子说：“老公抠，就这意思。我生病了，能打1针解决的问题，你为了省几个钱，你非让我打2针，是这意思吧？”就是你多200多块钱的事儿，他就让我挨2针。对儿子也这样吗？他对那个孩子也这样吗？孩子也是这样抠门。他2父女出去，女儿就提出来要买1瓶水什么的，他都舍不得去跟他买1瓶水。那不是我舍不得，我手里没钱，我怎么去买啊？因为你看啊，我上班工资要还那个第1套房子的房贷，然后我们在重庆租房子，房租费、水电费都是我在交，
然后交了过后，每个月还要拿1、2千块钱给他，我一个月就4、5千块钱的工资，我手里还剩多少钱？所以我现在就是不主张买这个，再买一套房子。就因为买那个房子，我都出去那个做兼职，每天都睡4、5个小时。你看他回来他怎么说？你看嘛，他还说，就是你自己要买房子，你活该，谁听了舒服？你看嘛，他是不是这样嘛？一个女的都出去买供2套房子供起来，是不是？那个出去上2份班了。这个压力这么大，他搞得他去兼职，他叫我去兼职，我怎么去兼职？我在重庆做第1套工的时候是夜压工，那个必须注意力非常集中的，不知道你们知不知道那个夜压工？反正都是几百吨、几千吨的冲床嘛，这样下来嘛，你如果注意力不集中，那肯定手就没了。听明白了，妻子觉得丈夫抠，丈夫是说我压根儿就没钱，这怎么又说回到房子上来了哈？你听嘛，就是等于2套房子到的嘛，县城1套房子在月供，重庆1套房子在月供，是这意思吧？对啊。那现在重庆这房子不都卖了吗？不就拿钱了，不是好事儿吗？就是他钱卖了，他还想去买啊，我就不同意买嘛，就是现在就是在这里唠这个事情啊。行。除了这房子之外，你们夫妻感情都好吧？像别人都过一下7夕节啊，过生日啊，像家人发个什么红包啦。因为我觉得我们都结婚4年了嘛，只要我心里有里面，我何必搞这些？你心里有没有吧？肯定有啊。但是我就是感觉不到啊。他要给你发红包，你能感觉到吗？他发红包，我不是需要他发多少，就发个几毛钱也可以啊，就是心意问题嘛，就是他没有那种心意。听明白了。哎，你夫人花钱怎么样？他就是大手大脚，搞得我们是月光族啊。月光啊！哎，你们家这钱我听了，房子贷款你还是吧？对啊，我第1套房子贷款是我还嘛，房租是你交啊，然后还要每个月给妻子交1、2千块钱嘛。那你工资都没了？是没了吗？我手里面是没钱了吗？你挣钱吗？我也在上班啦，我还在外面兼职啊。不是你1个月挣多少钱啊？也是4、5千块钱。你知道他1个月挣多少钱吗？我不知道啊，他不给我说呀，就是。你看你还保密，所以还完这个重庆那套房子的贷款是多少钱啊？重庆这个都是1个月都是2600。我那个小孩他还要那个读书嘛，报一下兴趣班这些。你要报兴趣班，我刚好幼儿园嘛，是不是？还1年级，马上上1年级嘛，他就跟他报个什么钢琴班那个拉丁舞班啦。我说你这个本该学的都还没学好啊，是不是？小孩的兴趣就是从小培养的呀。那你1个月能剩下钱吗？家里？挣个几百块钱、1000块钱吧。哦，那为什么这个夫妻之间的这个账目不公开呢？自己工作自己。行，那个工资卡是办了他的信息嘛，我取什么钱，我用什么钱，那个到银行卡去取钱，他都知道啊。所以对妻子来说，丈夫的收入是一目了然。对于丈夫来说，妻子的收入是一点都不知道。还挺对账的啊，一点都不知道啊。行，那今天来的主要目的是啥呀？我就是想让他听我的，不买这个房子，让我们过的生活过得平淡一点，不要这样累。我就是希望他那个平时不要这么沉默寡言了，还有就是有上进心一点。就像我出去本来做兼职一个女的是吧，我就希望她也出去挣一份兼职，多挣一点钱。你看嘛，就说读兼职这个事嘛。本来就可以像我都那么辛苦了，你看到我那么辛苦，你自己也上进一点啊。你像做兼职这个，我虽然第1份工在重庆第1份工是夜压工，后来我就辞了嘛，我看那太危险了嘛，我辞了。我现在在那个快递公司，我上白班的话就是晚上3点钟上到中午11、12点。我下了班，他还叫我去送外卖的话，我那个送外卖要骑个车子嘛，他下班马上就去送外卖了，是不是？休息一下是吧？你休息，你中午12点就下班了，你回来休息一下。晚上5、6点钟饭点的时候，你出去送个2、3个小时的外卖就可以了呀。哎呀，因为我就可以不出去做兼职了。现在小孩在重庆都是我们在带，因为家里面都没有人。不是，咱这现在钱够花吗？你不怕把他给累死了？夜里3点钟上班，上到中午11点多下班，回家12点钟开始睡觉。睡到个5点钟起床，再去送外卖，这不就人累死了吗？就送个2、3个小时就可以了呀，因为我还不是每天休息4、5个小时啊，一个妻子都这样了。那咱别让孩子上什么钢琴班、拉丁班，就正常学不就得了吗？但是我也不想自己的孩子输在起跑上嘛。所以其实对你们俩夫妻来说，过什么样的日子，看来不能达成共识，是吧？他来的目的是希望妻子改变投资方向，对吧？对。妻子来的目的是说，希望丈夫能够换一种方式跟她相处，是这意思吗？哎，对，肯定是要在重庆有安定的家嘛，才有那个安定的生活。所以你是一定要买房的是吧？肯定是要买的。现在这个房子卖了的钱，
再去买你想买的房，还需要添钱吗？肯定要贷款。哦，本来这套房子卖了以后，在丈夫的心目里面，日子可以过得踏实一些了，是吧？对。但是如果按照妻子的投资方向的话，家里面等于又有了新的贷款或者叫债务，是这意思吧？就为这事儿打不下来了，是吧？这次是谁要来我们这节目呢？是我说的。来这节目，老师们裁判完了以后，你听吗？假设裁定是对你不利的裁定，当然我们不会裁定啊。我也不。那你跑这儿来干嘛呀？就是希望，各位劝一下他，对家庭有责任感一点。他那个生活态度啊，生活就是要积极一点。对家庭挺有责任的吧？就是希望他积极一点嘛。还要怎么积极呢？你们俩谁挣的钱多？因为我带孩子，肯定我没挣钱啊，他在上班。啊，老婆辛苦吗？老婆肯定辛苦啊，带孩子我知道那个事情。这就行了嘛，这还要什么嘛？比大多数夫妻已经好太多了嘛。现在其实就是一个生活方式，这个我觉得挺有代表性的，就是我们到底选择一种什么样的生活方式，对孩子的教育到底采用一种什么样的态度？你们听听老师们的不同思路好不好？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你们两个从消费观念到生活观念，到对未来的规划观念，完全就是不同的。我事实上不太知道你们两个人是为什么会在一起的，因为夫妻之间消费观是非常重要的。某种程度，夫妻之间也是在合伙开公司。我们挣来的这个钱是两个人的，我们未来的这个投资方向，我们的经营理念，我们这个钱到底要怎么花，一定是两个人相互协商完成的。但是你们两个不一样，不仅仅是买房子这种大事上不一样，孩子是否应该上课，应该学习，到底应该花多少钱，买衣服应该花多少钱，喝水应该花多少钱，你们两个完全都是不同的。女生是冒进派的那一种，就是我这个钱是挣出来的，男生是保守派的，钱是省出来的，所以这就是矛盾的关键点。我非常理解男士，因为我听起来基本上这2套房子的房贷都是您一个人在还。第二套房子不是，第二套谁？第二套他还，但是你付2000多块钱给他嘛，对吧？对。不管他是用来生活了，还是用来还房贷了，具体他剩多少钱你也不知道，是不是？对。所以先生会理所当然的觉得，如果我再买房，这个压力还是我的。对对对。那女士呢，就是没有体会到她的这种感受。我其实想跟女士分享的是，一般来讲，我们觉得房产，无论是房贷还是房租，应该占到收入的30%，生活质量会比较高。你们自己去算，你挣了多少钱，在房子身上花了多少钱每个月，你是否还有足够的开支去应付你的生活？再来第二点，关于孩子要花多少钱，我的生活要花多少钱，我的态度是多有多花，没有少花，甚至不花。怎么样日子都是可以过的，但是要量力而行。而作为女人，婚姻幸福的秘诀其实是知足。很多的年轻人，他们在为自己的第1套房而奋斗和努力，但是你们两个竟然为了第2套房打到我们这儿来了，我觉得是一种不知足的表现。家庭是幸福的，夫妻2个人是在一个城市工作和打拼的，孩子是乖巧可爱的，未来是无限可能的。所以当我们怀着一颗感恩和知足的心去看对方和彼此的时候，一切都会显得更加的简单。祝你们幸福。谢谢。好，谢谢德元老师。我想先理清价值观的问题，就是你让孩子去享受了是你们的这个家庭条件供养不起的东西，那么未来他享受不到怎么办？未来和他一起享受过那些东西的那些人有更好的享受了，那你的孩子又怎么办？这个会给他造成将来的一个心理上一个很大落差，反而对他成长是不利的。所以我觉得让孩子来认清自己的家庭环境、家庭的经济是怎么样的，现实是怎么样，我觉得是很重要的，这才是真正的教育。这种教育比他学拉丁舞重要多了。然后接下来说你们2人的问题，你们真的是家庭经营权的问题。我一直认为家里谁管权和家庭经营权谁是可以拆开的。管钱的是会计和出纳，你可以管钱没问题。他现在认为我也可以经营一下家里，给他3年时间让他试一下，3年他管得好就让他继续经营这个家
3年他经营不好，那就按照你说的来，很简单嘛，这件事情。谢谢。好，谢谢陆琪老师。来，徐总。女生啊，为什么选择他呀？当时是他比较勤快。勤快，勤快可不一定意味着能够挣到大钱。你有一段失败的婚姻，是吧？有孩子吗？在那段婚姻里头？也有。有，那你需要每个月给他一些费用吗？也会。那你在上一段婚姻里头有没有孩子？有。你需要现在每个月要支付他什么费用吗？是啊。好，你就在这种情况下，以他的工作，以他的能力，他能给你挣大钱吗？我需要他那个生活态度。什么态度？就是主动一点。主动干什么？主动挣大钱，对吗？对。那你爱他吗？这就回到我刚才那个问题，你为什么选择和他在一起？我可以这么告诉你，如果你选择跟他在一起，看重他勤快，勤快背后就能够兼2份工作，并且能够把工伤的钱用于投资来挣到大钱。如果是这个逻辑的话，你并不爱他。他从事的工作受了伤，拿了那个钱是做投资用的吗？他为什么要把这个钱要还掉那个之前贷款？是为了让今后的生活更加的稳定安全，因为他曾经吃过这样的亏。我真想不通，在这种情况下你还要去买房，而且用他工伤的赔付款啊！我相信你的工伤可能有一定的后续的影响，你凭什么打这个钱的主意？所以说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愿望，但是能不能切合实际？尊重对方，爱对方，能够让这个家庭能够共同的健康的行走，那是一个正常的一个诉求，不是不切实际的，甚至于不顾他的身体。有了工伤的丈夫还要让他去兼职，他有休息的时间吗？我听起来心里很凉啊。好好爱这个男人吧，师姐。好，谢谢师姐，谢谢。他是不是把你说得很委屈啊？委屈什么呢？因为都是在为这个家过得幸福一点嘛。他第一次工伤的时候啊，你是什么心情啊？也挺忐忑的。忐忑什么呢？因为还是感觉到那个煤矿工作不安全。那既然他第2份工作又有危险，你又让他去做一份体力活，你就不忐忑了吗？我们又没有权利，也只有靠那个劳动双手挣钱呐。我呢是既同情男人，我也理解女人。女人都想要一个窝，男人都想活得轻松一点。昨天我一个朋友走了，45岁，他也算是个成功人士，突然之间就得到他走了的消息。就时间突然之间感觉太匆匆了，你知道吗？就跟我们差不多年纪嘛。就这个年纪，上一刻你还在屏幕面前，荧光灯下，下一秒他就离开这个人世，你不忐忑吗？我也忐忑呀，但是那个人的生命谁能预料？如果你说到这一点的话，在你说这句话之前，我还理解你。但是当你反反复复的说那有什么办法，那我就觉得你有点残忍。是你也辛苦，但你真的没有他既辛苦又那么危险。你有真正的去了解过矿工的生活吗？如果没有了解，去读读那本书《平凡的世界》。也许他因为文化程度不高，他很难向你表述他在工作的时候的那种高压状态，不能开一丝小差，时时刻刻要绷着的那种状态。你应该尝试的去理解，去了解他内心的想法。但你怎么可以每次都用没有办法？什么叫没有办法？当然是有办法。就像陆琪老师所说，你可以不给孩子报那个班，那不是必要的，但命是必要的。之前我说我理解你，但当你反反复复说这一点的时候，我真的你觉得你有点残忍。你难道真的希望说将来他按照你的想法，既做这个又做那个，然后死乞白赖的帮你还完了一套房贷，再重新又支出了一套房子，然后你能看着他倒在路上，你就高兴了？其实人活得越久越觉得最幸福的就是平安。其实表面上是买房的问题，
即便买了房，将来你们还会出现很多问题，因为我觉得你的价值观是喜欢比较的。既然你说了一句没有办法，那我希望待会儿60秒的时候，丈夫也跟她说一句没有办法，我也没有办法，我拼不动，我怕了，成吗？就这样。对于丈夫来说，卖掉的那套房子既有自己的血汗钱，又有自己未来的养老钱，对吧？又有让自己安全的钱，那是一种对生活的期许。对于妻子来说，那笔钱买了房子，可能比让丈夫去投资，她更踏实。对于丈夫做买卖这件事儿，心里没底，对吧？我知道先生的无奈，我也知道妻子的无奈。我倒觉得孩子上不上那些舞蹈课，我同意陆琪老师的说法，那都可以停，让他好好读书，好好明白生活的道理最重要。我不知道你们在有的时候会不会也挺后悔说，我在这么一个环境里我没有好好读书。那会儿如果有条件让我读书，或者我努力读书了，今天我的生活不是这样。我们换位思考，在一个家里面就是这么一个状态，而且他自己有一个非常坚固的逻辑。他的逻辑是我也在拼命啊！一个女人一天睡2到3个小时，其他时间都在工作，养活一个家容易不容易？所以我想她也是有委屈的。每个家庭的情况都不一样，但是要记住，要对跟自己在一起生活的人好一点，对自己要好一点。其他的我觉得就没什么，你们自己琢磨这点事儿。先生也是来琢磨这点事儿。如果一定需要，就是掰不开的时候，有的就是互相妥协嘛，换最小的花。我倒建议说，你实在不行，2套房子都卖了，然后拿这钱再置换一套小房子嘛，你置换一套小房子嘛，留一笔钱下来让你去折腾去做嘛，这家得往前走啊。那做买卖万一败了呢？所以你想清楚，到底要什么样的生活？对身边的人啊，咱们都好一点。还有一个是对自己也好一点。丈夫，你要想清楚，如果投资失败了，应该怎么办？接下来时间留给你们，一起进入抖音真情60秒。你听了评委老师的话，想回去就是重新规划一下，就是规划一下我今后应该怎么生活，反正多理解一下他嘛。其实老婆，我本来就是一个不会花言巧语的人嘛，我相信你知道。其实我也其实我也挺珍惜这份感情的，毕竟我们都我失去一次回忆，我希望我能，毕竟我们还有一个7岁的女儿，我想我们能继续把这个家庭维持下去。别这样啊，你得往好处里面去想。今天说到一个特别深刻的话题啊，关于生活和生命的一个话题，就在很短的说1分钟啊。我的记者生涯里面经历过2次生死，擦肩而过，一次是洪水，一次是炼油厂的大火灾。因为身体健康的原因，我病危通知，与死神擦肩而过。2年之前。我知道这个心理的恢复需要一段时间，我大概用2年的时间不再害怕了。我觉得你要积极的去构建自己的坚强，就是你是受了伤了，但是你比那些比你更严重的人是幸运的。未来要小心，而不是说我因为受了这个伤我就裹足不前。人不是靠别人的同情活的。对于妻子来说，你要考虑。这是一个有这样生死经历的人，所以对他来说，比别的男人可能内心会更脆弱。你除了需要照顾他，还需要重新帮他建立起所谓坚强和坚定的生活信念来，这个都很重要。所以我一直讲这个东西是相互的。行了，谢谢2位，请回吧，谢谢你们。来，请关门。
好了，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在接下来的环节中，我们将解答一下抖音 APP 上的朋友分享的情感故事和问题。接下来进入抖音爱情小。在我看来，中国男人大多输不起啊，我们愿意用传统的方式来包装自己。这句话就是“男子汉出了问题要自己扛”。可是这个时候，你把你的另一半当做了谁呢？我觉得宁可坦诚地告诉他，接受他的痛哭流涕和给你的一个耳光，说你没出息，也不能把他当作外人，因为坦诚才可以找到扶起你事业和家庭的另外一只手。亲爱的观众，下面让我们来看一看这对夫妻的选择，请开门。回去之后啊，多跟老公聊一聊。我历经了2年那种心理煎熬之后，倒回头一看说，原来人真是可以那么怕死的。丈夫，你也要坚强。对于妻子来说，一定要理解，好吗？来，有请我们的小话筒，有请。来，我们见证属于这对夫妻的浪漫。